开饭，今天吃个大鸡腿，还有猪头肉、排骨。我这排骨其实还比透透的，透了了。我南瓜肉是啊？是啊。你好的。我说南瓜有点危险。南瓜。是。大鸡腿。还有鱿鱼。猪头肉。
凉拌蕨根粉。这个天还是吃这个比较好。我们这里高温40度啊，就想吃个凉拌的。我在小时候，我们上学的时候，在学校打饭的时候，这个蕨根粉比较多。火锅都好吃，尤其是夏天凉拌蕨子。太香了。吃出来我们小时候的味道。太好吃了。